这个的模型不一样，要去的话，上面就呈现这个的。糕饼师傅用简单的语言教小朋友如何 DIY 做月饼，只见21位幼稚园大班的小朋友跟着老师教导的步骤学做，神情专注，动作小心翼翼。师傅把用凤梨和鲜奶调制而成的慕斯内馅半成品以及紫米玛吉饼皮发给小朋友，只要利用模具压出造型，再把玛吉外皮包裹起来，最后放上压出的造型图样，一颗创意浮烧月饼就完成了。老师亲自示范，大家一起学做。虽然没有做过月饼，但经过教导，小朋友倒也有模有样的做好这店家的特色商品，足印日式创意和果子。我第一次做月饼很好玩，我要带回家给妈妈吃。我今天做浮烧月饼好好玩呢，我要带回去学校吃。简单的浮烧月饼制作过程让大家提前感受到中秋节的欢乐气氛，而这做好的月饼外表实在可爱，相当诱人，小朋友等不及带回家和爸妈分享，现场就吃了起来。那个巧克力啊，这是谁做的月饼？你自己做的对不对？感觉怎么样？好吃。这颗口味有别于传统的浮烧月饼，是由客家玛吉、生巧克力薄片、柠檬乳酪或是鲜奶慕斯，做上屏东在地水果内馅以及手工饼皮做成的，多层次口感的呈现，让人吃过难忘，成了中秋节送礼另类选择，全省订单不断。为了让小朋友借由手作来深化对于故乡农产的认识与认同，业者才特地举办这一次的 DIY 体验活动。是要让我们的小小的民族幼苗呢，能够了解他们自己家乡的水果有什么。那既有我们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创意的甜点呢，来代表这样的一个新型的一个月饼，让小朋友能够在手作之余呢，能够对自己的家乡水果文化有更进一步的认识与认同。足印日式创意和果坊是青年返乡创业，成立虽然不到一年，但在产品开发能力上却是累积超过10年的经验。除了在竹田设店，也进驻屏东大学创新育成中心，能在校方的辅导下提升品质、包装、行销等专业能力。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要培育出我们在地的一个子弟呢，对在地的一个文化，在地的产品。在地的家乡味，都能够在屏东大学呢育成中心里面这样酝酿而成。体验月饼自己做，不管大人小孩都开心。简单又具意义的活动，让现场气氛热闹有趣，每个人都留下美好的回忆，也提前欢度了愉快的中秋佳节。屏东新闻蔡华、魏德伟采访报道。